尊敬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为大家带来一个特别的故事。恩生日，我去吃我家牛排。在这个温馨的时刻，让我们共同感受这份美食的魅力吧。首先，让我为大家普及一下关于生日吃牛排的知识。牛排顾名思义是一种源自于牛肉的食材，它口感鲜美，营养丰富，被全球范围内的美食爱好者喜爱。尤其在生日这一天，与亲朋好友共同分享一份美味的牛排，既能表达对他们的感激之情，更能增添节日氛围和欢乐气氛。那么我为大家介绍一下我家牛排。我家牛排源自于一家有着悠久历史和传统的美食店，我家牛排。这家店坐落在城市的繁华地段，交通便利，环境优雅，店内装修独具匠心，以温馨舒适和家庭式氛围为主调，让你在品尝美食的同时也能感受到家的温馨和舒适。让我给大家讲一下我家牛排的制作过程。我们选用的是优质的草饲牛肉，每一块牛排都是经过精选和严格挑选的。在我们的厨房，经验丰富的大厨将牛肉切割成均匀适中的大小，以保留住肉质的鲜嫩多汁。我们家的牛排调料丰富多样，包括经典的芥末酱、红酒汁、蘑菇酱等，满足你挑剔的味蕾。当然，除了美味的牛排本身，还有我们独家的秘制酱料。这种酱料是由多种香料和调料混合而成，既有浓郁的香味，又不会过于油腻，所以我家牛排口感鲜美，回味无穷。无论是与家人分享，还是与朋友聚会，它都是你不可错过的美食选择。此外，我家牛排还非常注重服务质量。我们的大厨团队拥有丰富的经验和高超的烹饪技艺，能够将每一块牛排烹饪得恰到好处，让肉质鲜嫩，口感滑爽，令人回味无穷。我们还有专业的服务团队，从用餐环境到服务态度，都力求让每一位顾客感受到家的温暖和贴心。最后，我想说的是，生日不仅仅是记录我们成长岁月的重要时刻，更是一份值得珍藏的美好回忆。在生日这一天，让我们邀请家人和朋友共同品尝我家牛排，共享这份美食带来的快乐和幸福。我相信在品尝我家牛排的过程中，你不仅能感受到美食的魅力，更能感受到我们家的真挚和关爱。感谢大家收听这个关于生日我去吃我家牛排的故事，希望它能给你带来美食的快乐和幸福的体验。让我们共同期待一个更加美好的明天。谢谢。生日我去吃我家牛排。ありがとね。